微软的必应超过百度的搜索这事儿，我的第一感受是替百度有点惋惜，有点可惜，有点不舒服。因为自从谷歌离开中国之后，我一直在用百度，虽然我不喜欢百度，非常讨厌百度，但是百度相对其他搜索引擎来说，对于我而言感觉还是最好的，矬子里面拔将军。但是我仔细看了一下必应之后，我发现百度罪有应得，早就该有一个搜索引擎把它超过了。这话可能说的有点重，但是这个气不打一处来也是有原因的。这个数据是来自这儿的，我们看这两条线，上面这个紫色的是百度，它呈下降趋势，这条蓝色的线是必应，呈上升趋势，在这个节点一个往下走一个往上走。其实也不难理解，现在 Windows 10 Windows 11默认装的都是微软的 Edge 浏览器，虽然它内核用的是谷歌，这个浏览器默认用的就是必应，随着 Windows 装机量的增加，必应的装机量也会增加，这是一个必然的结果。这是来自下面一位网友说的，这是桌面端的数据，也就是台式机笔记本端的数据，不是手机端的啊。而且必应用起来不比百度难用，对于这个结果我觉得太爽了，百度有难八方点赞。我举一个例子啊，比如在百度搜索我的网站的名字叫小白的宝箱，出现的是这样的，那我这个网站呢只有一个结果，但是在必应上搜索，这也是我看到这条新闻之后我才搜了一下，没想到出现了网站链接，就是一个主站的名称再加上其他栏目的名称，这是一个你网站权重比较高的表现。但是在百度里面我用了这么多年，也做了这么多年的 SEO， 它是出不来那种样子的那种搜索结果的，如果想出怎么办呢？得花钱，不管你怎么使劲怎么努力，内容原创不断的更新，保持更新频率，再用技术各种手段来向搜索引擎示好，哎，百度就是不让你出来，这是一种打压，从某一个角度来看它就是打压，你做了很多努力没有得到应该有的结果，但是没想到在这儿出来了。其实我这个网站出现这个样子之前在谷歌也偶尔出现，谷歌对于你的努力它也是能看得见的，但是这个百度它是看不见的，这点让人生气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必应的右侧，它是相关搜索，因为我这个网站现在主要是游戏相关，它出来的这些信息 PS5 相关的也都是比较准确的。然后再看百度右侧，它是热搜，我不知道这个热搜是否能买啊。然后再往下走，它下面这个相关搜索跟我这个小白的宝箱这个内容是完全不贴合的，它完全是按照小白的宝箱这个字面上的理解去给出的。但是必应搜索的一个相关搜索，它是根据我这个网站的内容相关的扩展，我觉得这个还是比较人性化的。下面的相关搜索也是和我这个网站内容差不多的，相关联的，这就是用户体验啊。你用户想要什么，他能搜得出来，并且给予相关的搜索，这才是工具嘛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我感觉百度更封闭，更趋于利益化。如果没有必应，没有其他搜索引擎，你只有一个百度，矬子里面拔将军，你不得不用，那也是有感情的，就像我现在这样。但是我现在已经把谷歌浏览器，因为我主要用谷歌浏览器，默认设置成了必应搜索。虽然它的搜索结果不多，它只有90万条，而百度它有1500万条，多了很多倍。但是我宁可找一个相对来说比较可靠的工具，那以后就少用百度吧。